没看这里，菲菲，菲菲怎么了？菲菲又生气了、哦？啊？菲菲，看爸比。比比，出门小气，容易生气，哪里都不准去，哈哈。哦，你在看外面哦，不是生气是不是？哦。来看爸比啊，说 hello。这个小火车好玩吗？好，那爸比让你自己坐一次好不好？那爸比跟你坐一次可不可以？可以吗？跟我一起坐一次。好啊。可是我不用扣安全带，因为我长大了。对啊，好啊。那爸比跟你坐一次要不要？